作为台胞台企登陆的第一家园第一站，厦门不仅在创业就业上给予台胞真金白银实打实的帮扶，在生活情感方面也一直关心关爱着台胞。两岸的台胞在交流交心中相亲相爱，守望相助，共建爱的家园。当东北话遇上台湾腔 Round one， 我一出门就不小心卡了个大钱包子，然后补了盖卡秃了皮了，拉拉淌血。Round two， 熊熊，熊熊，熊熊，熊熊。克服南北文化的差异，穿越大半个中国来爱你。张玉琪和卢青山，一个来自台湾，一个来自黑龙江。2010年，两人喜结连理。2012年至今在厦门定居。张玉琪说，双方父母常来鹿岛小住一段时间，和子女共享天伦之乐。平凡日子里，爱的屋檐下，一家人相濡以沫，其乐融融。妈妈就会学做东北菜，然后我婆婆就会一直学做台湾菜给我吃。她对我妈妈比我还亲，因为东北人热情，然后比较愿意说话，所以她就能够哄我妈开心。在爱的小家之外，张玉琪还有一个爱的大家。他说，逢年过节，厦门市台港澳办、各区台港澳办以及厦门市妇联、街道办、社区居委会等单位经常组织两岸同胞聚会联欢，大家在一起唱歌跳舞、包饺子、吃汤圆、话家常，温馨的点点滴滴汇聚成爱的暖流，滋润着在下台胞的心。我觉得通过这样的活动，确实哦，也可以让我们多了更多的闺蜜啊，而且是当地的好朋友，所以这对于我们在这里来讲，也是多了一份归属感。浸润在爱的氛围里，张玉琪也希望把爱的正能量传递给更多人。作为一名心理学讲师，他在疫情期间主动为两岸青年在线调试辅导。在两岸青年新家园公益论坛上，他热情地为闽台姐妹讲解婚姻家庭心理学及两性相处技巧。此外，他还加入了厦门海沧区两岸红十字志愿服务队。比如说这个母亲是过世的啦，或者是父母都在外地，然后他们是跟着外公外婆在一起，我会针对这一些孩子们去给到他们这个心理的关爱。里面都在15个人的台胞左右，再加上我们区的红十字志愿者接近35个人左右的支持队，特别是在疫情形势下发挥了很多的作用。对我们的志愿服务呢，就是从街道到社区到学校到企业，他们都不断的积极的在参与，真正的没有感觉到他们是台湾同胞，就是一家人。在厦门这个温馨的大家庭里，生活着12万台湾同胞，两岸同胞相亲相爱，守望相助，无惧风雨。在裁剪的过程中呢，突然有一个学生他递给了我一张这个向阳而生，然后我当时就笑了，我觉得好开心哦，天哪，现在的小学生都这么贴心这么暖的吗？共建美好家园，越来越多台胞从要我参与转变成我要参与，两岸同胞在彼此交往中已将对方视为社区共同体的一部分。我觉得这是一个小小的管家了，说我蛮喜欢这里，而且担任这个职务做得很快乐。在我们的小区，我们觉得是没有什么区分的，台胞也好，小区也好，居民大家都像一家人一样。心诚情志，春暖花开，温馨鹿岛，连心两岸。